大家好，多米斯老师，我们路场啊，今年呢要处理一茬路，一大批公路要处理，那个梅花种路啊，全部不让上山了。我们培养的杂交种路已经那个长大了，把那个杂交种路全部放到山上了。两路啊，一个是鹿体大，一个出笼多，抗病力强；再一个母鹿呢，产崽率高。这些公路呢，这也是没法留了，就准备全部处理了。今年这个路场都要处理哪些路？挨个领大家看一下。今天也来到鹿场，看我养这三个小鹿，这里多自由，满院跑。这山上就整出来这么几个鹿崽子，这鹿崽子还得等一段时间才能抓回来。这圈呢是我们培养的三岁种鹿，这3岁鹿体都长这么大。咱们挨个看看它那个鹿茸座。你看这鹿茸座都有多粗，挨个看看，这就是我们准备预留的种鹿。但是今年呢，像那个杂交的种鹿，给他们全部顶了。这原来准备的后备用鹿，现在咱都是纯小伙的。这几个鹿出笼是没说的，你看鹿体也都没说的，你看都是溜光锃亮。这马上进入发情期了，他们也是上不了山了，也准备就是全部处理了。有选种鹿的，这里头随便可以来挑。大鹿场的鹿就是这样，它不断的更新，它不会说用一茬鹿啊一用到老，它是总在不断的更新。那些种鹿啊也在不断的培养，你看这茬种鹿，这就是培养完之后一试没用，这3年的鹿。养这些鹿，看它鹿体的状况啊，再看它出笼的情况啊，现在都能看出来。所以说要养啊，尽量还是养这种鹿，养这种鹿省心。咱们养鹿啊，无外乎就是，养公鹿就是鸽绒，像这样的鹿出笼多，这价格还低，那还选什么鹿呢？来，再来看看这一圈，这一圈呢，都是山上抓回来的小毛桃子，这是小二岁的。这一圈鹿，这也是为了清圈，就是比鹿崽子今年比当年的鹿崽子贵一点，也就准备处理了。因为鹿场啊，它不是倒腾鹿，它就是要处理鹿的时候差不多少，它就是差不多它就处理了。看这个鹿长多大，你看那小桃都长多粗，这一圈能有24、25个吧。原来呀，准备这些鹿啊，留出一些啊，做生产用鹿，生产的是鹿茸的用鹿，今年也都不留了。有的朋友说呀，要买小鹿，最好呢还是买小二岁的。你瞅瞅熊二，你现在过来嘚瑟，我踹死你！这一到发情期了，这小二岁的这也发情。你看这些小二岁的，基本都差不多，都是100多斤了。出笼好坏能看出来，出笼不好的就得淘汰了。你像这个，那小毛桃那么点儿，它就拉倒，这个鹿就得淘汰了，不能要了。这几头鹿，这头鹿行，这个鹿也行。鹿体好的、出笼好的、长相好的，这种鹿就要留下。小二岁的选择就这么选择。再来看看，这是我们出4茬绒的鹿，现在到发情期了，攻击性更强了，所以说这个鹿啊也瘦了，这段时间就有点瘦了。来，过来，来毛驴子来，这别人是不敢进呐。你看他的眼神儿，这个大鹿是我们鹿场最大的鹿，全部换鹿种，全部换掉了，所以说他也没有用武之地，他也准备处理了。这个大手工也够大，你看这现在到发情期了，它都有攻击性，那咬牙切齿的。就说产绒多，因为它那个儿女太多，所以说它也上不去山了，它也完成它的使命，它也要差见不露收的，也要处理了。这个鹿啊，那个年龄小，但是它出笼出的多，这产第3茬绒让它创坏了。这长到这种程度，这我们的鹿场啊，整个是更换鹿种，这都是出笼出的好，儿女就多，多了它就淘汰的快。这每个鹿场都是这样，这为了防止它近亲，把那个鹿群呢发展的更好，所以说是种鹿啊就得不断的更换。这个鹿，这也是见不露收了，处理了。
再来看看这一卷鹿，这个是三岁的鹿，这个、三岁鹿啊，殊荣啊已经定型了，殊荣好坏，这不好的鹿啊已经全部淘汰完了，这是我们准备留的那个生产用鹿，来年全是改良鹿，所以说这茬鹿啊，全部要低价处理了。看看这卷三岁的鹿能值多少钱？你看这鹿啥，要处理这么多的鹿，你看看哪种鹿适合你？你看看。出什么价你觉得合适？那个大型鹿场，他为了他的种群呢、啊、为了种群的发展追求完美，所以说他也不断的在更新种鹿，今年呢培养的杂交种鹿今年已经长大了，所以说今年呢山上全部放了杂交种鹿，所以说有很多公鹿啊，你像这些小二岁的三岁的都上不去山了，所以说也就得那个处理了，这鹿场一处理呢，处理是一批见不着收的他就得处理了，身后这些小二岁的处理啊，这也就是比当年的小鹿稍稍高一点，你说这养一年了长这么大了，这实际的也就卖个小鹿价。杂交鹿啊抗病力强，鹿体大，公鹿出笼多，母鹿呢产脂高，比咱普通的梅花鹿这些方面都要好，利用我们山场优势，鹿长得好，鹿健康，再放上呢那个杂交鹿呢，实际上我们种群呢发展的更好，大家看看这几卷鹿，看看有没有你相中的鹿场处理鹿这块儿，就给大家也分享到这儿，大家对这块儿还有什么想法呀，有什么看法啊，那个请在我评论区给我留言或私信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儿，咱们下期再见。